他们有很多种方法都让你赢不了。这只是冰山一角。所以说，不要总想着不劳而获，天上永远都不会掉馅饼。防止被骗，最好的方法就是不要去玩牌。风民娱乐，远离牌桌。积极弘扬我们的社会正能量，这样我们的生活才可以更美好，对吧？一局不可思议的牌，你看摸8条，正常情况下会自摸，你肯定不会杠。奇怪的是5条杠上滑，居然还继续的杠7条，这个结局是让人想不到啊。